咳嗽啊，就是一般普通感冒多啊。普通感冒呢，绝大多数都是病毒感染引起的。病毒感染呢，一般用目前来说没有什么特效的药。多用抗菌素呢，不但没效果，而且可能有一些不良的反应。对于这样一些孩子呢，可以用一些中药啊，比如说清热解毒啊、化痰止咳的一些中药啊。那么就主要是靠那个护理。那么怎么护理呢？这样的孩子呢，需要多休息，就是尽量的不要外面去剧烈的运动，受冷空气的刺激，这样就咳嗽会加重。那么在家里呢，就要保持一个新鲜的空气的环境，屋里的呢就是要比较湿润一些，这样痰呢容易咳出来啊。那么在家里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做一些家庭的比较安静的游戏，也可以看一些图画的书啊，讲点故事给他听啊，让孩子保持心情的愉快。我们如果咳嗽的时候呢，也不要给他吃一些那个强烈的、很剧烈的止咳药，因为痰咳不出来对身体是不好的。咳嗽本身是一个保护反射，把呼吸道里一些分泌物咳出来啊。另外呢，饮食方面呢，需要比较这个容易吃、容易消化的一些饮食。他要不能吃的挺多呢，也不要勉强，这样呢养一养，慢慢就会好了。专家提示：有痰尽量让孩子咳出来，不要用剧烈的止咳药物。室内要保持空气新鲜湿润。养病期间尽量安排适当的活动，使孩子心情舒畅，有利于恢复健康。